今天来画中秋月圆，在星空下跳舞的可爱小兔兔。拿出妈妈藏起来的胶带，画个圆圆脑袋，梯形画个漂亮裙子，画出小手手、小脚脚、萌萌的表情，简单上个颜色。画出小兔兔跳舞站的地面，拿出爸爸吃饭用的碗画出月亮，用深蓝色系列画出星空，注意不要涂到外面。最后用白色丙烯颜料弹出星星，用高光笔画出流星，结尾效果真的很漂亮。月儿圆，月儿圆，月亮上面有神仙，玉兔嫦娥住里边，桂花树下荡秋千，中秋时节能看见。再次拿出爸爸的牙刷弹星星，不要告诉他哈。